平行四边形的性质你已经会了。边的性质是对边平行，对边相等。角的性质呢，是邻角互补，对角相等。对角线呢，是对角线互相平分。这个视频咱来讲讲它的判定。其实这些性质反过来都是判定。显然对边平行的四边形是平行四边形，这是定义，当然能判定。类似的邻角互补就是同旁内角互补，可以瞬间得到对边平行，也能判定平行四边形。跳过这两个定义类型的，咱主要讲讲这三个怎么判定平行四边形。第一个，对边相等的四边形是平行四边形，也就是在四边形中这两条边相等，是 AD 等于 BC， 这两条边也相等，是 AB 等于 DC， 它俩是已知，你得证明这两组对边是平行的，这样才能有平行四边形 ABCD。 这个嘛不难证，对边都相等了， P 成三角形，边边边自然有这两个三角形全等，是三角形 ABC 全等于三角形 CDA， 判定就是 SSS。 有了这对全等，这两个角，角1和角2对应角相等，它俩又是内错角，自然就有平行啊，也就是由全等可以得到角1和角2相等，进而推出 AB 平行 DC。 类似的，这两个角，角3和角4也相等，也是内错角，也有平行，所以全等还能得到角3等于角4，也就有 AD 平行 BC， 这就证出来了，搞定。因此对边相等肯定可以用来判定平行四边形。那对角相等呢？对角相等的四边形是平行四边形，也就是说在四边形中这俩角相等，是角 A 等于角 C， 这俩也相等，是角 B 等于角 D， 它俩是已知，还是得证平行四边形 ABCD。 老套路， P 三角形证全等。哎，这两个三角形这对角相等，这儿有公共边，可是没有别的条件了呀，这对相等的角被劈开了，用不上，万能的全等三角形都不成，那可咋办？别急，你看四边形内角和是360度，角 A 和角 C 相等，这俩就是二倍角 A， 角 B 和角 D 相等，这俩就是二倍角 B， 这样的话那就是角 A 加角 B 得180度，这两个角互补，那这两条边就平行，角 B 等于角 D， 那这俩角也互补，于是这俩边也平行。你看咱是用四边形内角和以及对角相等推出的邻角互补，从而得到平行。同理，另一组平行也可以轻松获得，两组平行就能证出来平行四边形了。欧了，对角相等这个判定也 OK 了，那就剩下最后一个了，对角线互相平分的四边形是平行四边形，那就是这个四边形里对角线互相平分，这两段相等，是 OA 等于 OC， 这两段也相等，是 OB 等于 OD， 由这俩已知继续证平行四边形 ABCD。 这里面全等三角形都是现成的，比如这俩三角形一对边相等，又一对边相等，再加上中间的对顶角，妥妥边角边全等啊，是三角形 AOD 全等于三角形 COB， 用 SAS 来判定，用这俩全等，显然有这两个角，角1和角2相等，内错角相等，也就是这两条边平行呗。同理，这俩三角形也是边角边全等，是三角形 AOB 全等于三角形 COD， 判定也没变。然后角3就等于角 4， 那就有这两条边也平行，这两对平行就能证出平行四边形了，又搞定了。那这几条判定就都证出来了。 OK， 总结一句话，对边相等，对角相等，或者对角线互相平分，都可以用来判定平行四边形。牢记这几个判定，速速刷题去吧。